Hello， 你们好，这里是风车。那么本期呢，我和大家聊聊储存介质的发展历程。那么提到硬盘啊，很多人想到的其实都是品牌，希捷、西数、日立、三星、东芝、光威、闪迪、美光、普科特等等等等。但是硬盘，无论是咱们说的固态还是机械，其实都算是储存介质的一部分。它的作用就是储存用户的数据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和大家聊聊储存介质的发展历程。可能很多观众会想起软盘，比如说那个 3.5 英寸 1.44 兆的标准软盘，还有就是专业从业人员可能会说出来打孔、纸带，还有数据磁带这种储存介质来。那么追根溯源呢，储存介质被应用在商用上，其实还是 IBM 的305磁盘存储。305磁盘存储是在1956年9月份宣布的初代模型，在1958年的5月份宣布了第二代，这是目前风车查询到的最早的在商业应用上的储存介质的型号。那么305磁盘存储单元呢，是由存储机构的磁盘存储单元，然后存取机构的电子和气动控制以及小型的空气压缩机组成，装配呢有盖子。305磁盘存储呢长约60英寸，也就是152厘米左右，高约68英寸，也就是大概173厘米，然后深是29英寸，大概是74厘米。它的转速呢是每分钟1200转，然后搜索时间平均大概是600毫秒，传输率呢大概是 8KB/s。根据查询到的资料呢，它的具体配置为50个磁盘，每个磁盘包含5万个扇区，一个扇区可以储存100个字母、数字、字符，所以它的容量是500万字符。折算下来，这个大家伙的容量呢是5兆，放到现在可能连一首歌都存不下。但是在当时需要几个工人借助工具给他搬上卡车才能运走。那么时间到了1958年，305的系统得到了增强，允许可以增加额外的磁盘存储单元，从而使储存容量翻倍，并为每个存储单元增加一个接入臂。那么在1973年呢， IBM 提出了一个新的技术，叫做温彻斯特技术，并于同年研制成功了一种新型的硬盘，也就是 IBM 的3340，其磁盘的表面信息密度翻了1倍多，这也就是我们今天使用硬盘的祖先了。 IBM 把它叫做温彻斯特硬盘，简称呢叫温盘，这个绰号来源于它两个30兆的储存单元，恰恰和当时非常出名的温彻斯特来福箱的口径和填弹量是相同的。但是实际产品呢其实不太一样，它会随着产品附送两个主轴，用于35兆和70兆的数据模块。至此，磁盘的基本架构被确立了，并被业界所采用，在接下来的20年内一直在使用。那么在后续的机械硬盘发展当中，无论是磁头的技术突破还是容量的技术突破，其实都没有打破温盘的这种模式。在1979年， IBM 发明了薄膜磁头技术，英文简称的叫 TF， 这项技术能够显著地减少磁头和磁片的距离，读写速度可以更快。在同时期， IBM 推出了一款采用薄膜磁头技术的硬盘，也就是 IBM 的3370。 TF 磁头的特点啊，是可以产生非常清晰的磁脉冲，所以可以在非常高的磁道密度下进行写入操作，同时对抵御线圈的抗阻能力更加强。 TF 磁头的另外一个优势呢，就在于体积小，所以磁盘安装可以更加紧凑，同样空间里可以放置更多的磁盘，增加数据密度，那么容量自然而然也就提升了。时间到了1980年，也就是一年以后，两位 IBM 的前员工自己创建公司，开发出了一款 5.25 英寸的硬盘，型号为 ST-506。 这是首款面向个人用户的硬盘产品，而该公司正是后来的希捷公司。那么在我继续说机械硬盘的发展历史故事的时候呢，我需要在这里打断一下。在1980年到2010年这30年之间，储存介质还有一个巨星我们没有提到，那就是软盘。早在1967年， IBM 的 System 370就遇到一个问题，计算机好用是好用，但是一关机下次再开机什么都没有了，一切都得从头来过。所以在1967年， IBM 的一个研发小组接到命令，研究一种廉价的储存设备，成本要求控制在5美元以下，用来保存大型机的处理器控制单元和为大型机传送微代码。
这也就开启了软盘的研制之路。在当时研究出了一种32英寸的盘，不过太久了，我没有找到多少资料，所以咱们就一笔带过。而到了1971年，磁盘之父阿兰舒加特推出了一种塑料制的磁盘，直径为8英寸，容量为81KB。那么你们现在看到的这张磁盘呢，就是8英寸的磁盘，这也是8英寸的软盘啊。它的范围呢，它的尺寸你看有这么大，这上面是牌子。那么这张软盘持续到了多久呢？应该是5年。5年之后，也就是1976年，阿兰舒加特呢推出了一种改良版本的磁盘，这也是我们大多数人比较熟知的软盘，叫做5.25英寸的软盘。这也就是电脑在分区的时候 AB 区里边其中的一个区啊。那我手里这张呢就是5.25英寸，那么咱们可以比对一下，这个是8英寸，大概有这么大，那这个呢是5.25英寸啊，差距还是蛮大的。稍等啊，我把这个给装回来。你看这么比对的话，它可能更明显一些。这个是8英寸这么大，底下这是5.25英寸这么大。那么这里边呢还有一个故事。在当时啊，阿兰舒加特呢不知道要把这个盘要缩到多小，因为当时都觉得这个8英寸的盘嘛，完之后它很大，不太易于携带。那么呢都说要缩小，那缩到什么地步合适呢？不知道。磁盘之父阿兰舒加特在这个时候他是在发愁的。而最后他是怎么确定的呢？他用的是他吃饭的时候桌子上那张方巾确定的，桌子上那张方巾的尺寸就是5.25英寸，所以最后确定下来。虽然不知道这件事情的真假，但是感觉很有意思。5.25英寸的软盘一直延续到了90年代，才被3.5英寸的软盘代替了。来，咱们看一下我手里这张软盘。在1979年的时候，日本索尼推出了这种3.5英寸的双面硬盘，容量为875KB 啊。跟你们说清楚，这个盘可不是，这个盘是我后来自己求来的啊，淘换来的，所以这个盘并不是1979年的盘，跟大家说清楚。然后呢，这项技术在1983年的时候呢，突破了1兆啊。可能大家现在觉得1兆算什么？现在随便下首歌5、6兆、10多兆出去了就，但是在那个时候，1兆可是一个很大的储存空间了。再到后来，你看我手上这张盘了吗？这张盘也就是3.5英寸1.44兆的软盘，这是索尼的软盘，成为了台式电脑，就是 PC 的标准数据传输方式之一。这个东西最后成为了一种传输的方式，也就是我手里这张索尼的盘。这张盘在当时啊，根据不完全统计，1996年的时候呢，全球有50亿只的软盘在用，直到 CD-ROM 也就是光盘和 USB 的储存设备也就是 U 盘出现以后，软盘的销量才开始逐渐的下滑。直到2007年，索尼停止了软驱的生产，宣布退出市场。那么话题拉回来，到了1991年的时候啊， IBM 推出了 MR 磁阻技术，这种技术令磁头的灵敏度大大提升，大幅度提高硬盘的工作效率。与此同时，盘片的储存密度较之前也提升了数十倍。同年， IBM 用这项新技术推出了首款3.5英寸的 1GB 硬盘，代号为0663-E12， 这是第一款面向民用级别的达到 GB 级别容量的硬盘。同时3.5英寸的硬盘也由此成为了计算机的标准规格。那么大家可以看一眼，这就是我淘换到的一款0663-E12 的硬盘，这也是 IBM 全球第一款面向民用级别的 1GB 的硬盘。这块硬盘风车也是费了一些心机。时间到了1997年，新一代的技术革命开始了， GMR 巨磁阻效应磁头诞生。这项技术相比 MR 磁头而言，储存密度提升了8倍多。不过这次技术产生以后，发展就受到了限制，短期内无法突破。直到10年以后，也就是2007年，垂直储存技术出现了，大幅度提升了储存密度。在2007年，日立推出了第一款突破 TB 级别的硬盘，而到了2012年，第一款 4T 的硬盘也就出现了。那么未来呢？未来的路又在哪儿呢？从2012年第一款 4T 的硬盘出现以后，
机械硬盘的发展再一次陷入了停滞，性能上升空间十分的有限，我们看不到机械硬盘有大幅度的技术突破了，我们只能看到容量的突破，单盘 4T、6T、8T 甚至是 10T。 可是容量越来越大的同时，到目前基本上还是温盘的模式，希捷、西部数据等老牌厂商也纷纷杀入了固态硬盘市场。机械硬盘发展了60多年，短短几年就快被固态硬盘取代了。在2012年左右，固态硬盘进入了人们的视野，不同于当初的容量低价格昂贵，现在的固态硬盘无论是体积、容量还是速度进步非常的快，从最开始的 SATA 到现在的 M2， 从最初的几十个 G 到现在单盘可以达到 4T 的容量，你能想象这只是最近几年发生的事情吗？照这个速度进不下去， QLC 的冗余主控再稍微成熟一些，机械硬盘估计就快和磁带、光盘和软盘往石头上刻字这种储存方式一样，渐渐消失在普通大众的视野里，转而走向专业领域。说了半天，那么都是国外的事情，无论是 IBM 拿出了首款 1G 硬盘，还是日立拿出了首款 1T 硬盘，都不是咱们中国的事。那么中国在数字存储上又发生了什么事儿呢？在这里咱们简单的跟大家聊两句。1995年5月21日，一条振奋人心的消息传来，在当日开幕的全国计算机产品北京展览交易会上，长城集团终于拿出了第一块中国自主生产的 8.6G 高速硬盘。媒体欢呼，我国计算机核心零部件制造终于取得了重大突破。在2000年8月，长城硬盘正式上市，当年10月销量就已突破5万块，但是这种局面并没有维持多久，由于质量事故频现，2001年长城硬盘市场逐渐走低。在2007年通过合资改制的长城易拓硬盘产量突破2000万台，客户遍布全球50多个国家和地区，为国家赢得了众多荣誉。那么可以看到，国内外的技术差距其实还是有一定的，只能说我们要脚踏实地继续前行。那么本期视频我和大家简单聊了聊储存介质的发展史，那么下一期风车会和大家聊聊我新买的系统硬盘，也就是光威悍将 1T 的 SATA 3固态硬盘。朋友，1块钱 1G 的固态了解一下吗？本期视频的内容到这里基本就结束了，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点一下关注获得第一时间的更新，或者来我的微信公众号半岛工坊与我交流。如果您会做视频、写文案、找素材、做设计并愿意帮助我，请来我的后期群。那么这里是风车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了。